位观众，上知天文，下知地理，前无古人，后无来者，让我们欢迎宇宙最强主持人严江汉。大家好，我就是长相有点帅，脑子有点厉害的主持人严江汉。欢迎收看《智力我最棒》，我们的节目火红到发烫。如果你认为你的水平在高手之上，这个地方你一定要来走一趟。话不多说，马上来看比赛进行的方式。第一环节，每组参赛者必须在2分钟的时限内回答5道指定问题，答对一题得10分，答错不扣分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以最开朗的心情欢迎我们今天3支参赛队伍入场。首先，我们有请东东组的陈伟轩和李俊逸，有请。好，下一组我们欢迎苗苗组，有冯慧瑜和郭嘉倩。最后我们欢迎来自圆圆组的胡长荣和王进兵。2分钟之内要把握时间回答5道问题，大家准备好了没有？好了。 Yes， 我们的精神要在。好，圆圆组准备，我说计时开始。 Watermelon's flesh is sweet and 什么 A icy B sour C juicy D sticky， 你们答案好出来了，确定吗？确定。好，我们来看 C 是不是正确答案。 Juicy 没错。好，得十分。再看下一题，下一道题目是这样的，1米等于多少 cm？A 十 ，B 二十，五十，一百，到底是哪一个？赶快翻出答案。好，争取时间，答案出来了。好，他们说确定吗 ？D， 确定。好，确定。我们来看 D 是不是正确答案 ？D 就是正确答案，恭喜又得分了。我们再看下一题，我国所实行的政治制度是属于何种君主立宪 ？A 二元君主制、议会君主制、多元君主制、开放制。好，你们说 D 确定吗？确定。确定。我们来看正确答案是，应该是 B 议会君主制才对。好，我们跳下一题。电梯坏了，所以王先生需要爬楼梯到公寓6楼。如果1楼到3楼，他要60秒；3楼到6楼需要多久？30秒、60秒、90秒、120秒。答案是，还有1分钟的时间，请赶快，这需要一点思考。C 确定吗？确定了哈。我们来看 C 是不是正确答案 ？C 就是正确答案。这一题难不倒你们。我们来看下一道题目。下列哪一种方法可以确保树能健全生长？来 ，A 把一些小树除掉，把小树移到离母树较远的地方，把母树除掉，把母树的一些叶子采掉。答案 B 确定吗？好，他们说确定。我们来看正确的答案是什么？答案是 B， 没错。好聪明。好，圆圆组成功在时限之内呢，把所有问题都答完了，他们成功答对了4题，我们恭喜他们，来掌声鼓励一下。Yeah， 好，我喜欢你们的精神面貌。苗苗组两位女生，你们有信心可以打败那两位男生吗？有。好，我就喜欢你们这种精神。准备好了？准备好了。好，我说计时开始。 The fierce dog chased and 什么 The schoolboy A bitten bites by bit 哪一个？好，他们在翻着答案，应该是胸有成竹了，确定吗 D？ 确定。好， D 就是正确答案，得分。我们看下一题，把23.75化为最减分数，到底是 A B C 还是 D？ 大家看清楚了哈。好，他们要做一些计算。好，请把握时间。当然，我可以提醒你们，如果太复杂的话，你们可以跳下一题。好，我们再给他一点时间。A 是23又3/4 ，B 是23又40/3。好，他们答案出来了，你们说是 A？ 确定？确定。好，我们来看 A 是不是正确答案 ？A 是不是 ？A 是正确答案，没问题。马上跳下一道题目。这一道题是这样的，几乎所有的动物都是雌性繁殖，那是什么动物是由雄性来分娩的 ？A B C D 啊，有海马、水獭、袋鼠、无尾熊，他们翻开了是 C， 确定吗？确定。他们说是 C， 我们来看正确的答案是不是 C？ 正确的答案就是 C， 是海马啊，自己比较少见的。我们来看下一道题目，如果这个图形相对于这个图形，那么这个图形相对于哪一项？跳，我们跳下一道题目。灯泡和开关之间被接上一条镍钢线之后呢，下列哪一些情况将会发生？灯泡将烧坏，镍钢线将变热，灯泡将发亮。我们有 A B C D 4种组合，你们来看清楚。Yes， 好，你们说 C 确定吗？确定。确定。我们来看正确的答案是 C， 没错。好，
最后一道题目，没有的逃了，朋友们。刚才的那一道题目，这个图形相对于那个图形，那么这个图形相对于哪一项 ？A、B、C、D， 请看清楚，这个考你的眼力分析能力，要分析它的规律。好，时间到，这一题来不及回答，所以不算。那么我们先来看一下好不好？看一下这一题的答案如何？真正的答案应该是 D。好的，东东准备好了没有？好，现在就要看你们的表现了哈，小心了，我说计时开始。来，下列哪个句子是由语病的 ？A. 花园里百花盛开，漂亮极了。B. 这次比赛的参赛者几乎差不多都是学生。C. 你大病初愈，实在不宜进行太激烈的运动。D. 迎面吹来一阵凉风，令我精神一振。他们说 B， 确定吗？确定。好，来看答案是不是 B？ 答案就是 B， 没问题。下一句，下一道问题。好，这一道问题三乘十四加五减九等于什么？三十六、四十八、五十八、六十六。来，这些需要一些计算啊。A 是三十六 ，B 是四十八 ，C 是五十八 ，D 是六十六，到底是哪一个？好，请把握时间。如果觉得太复杂的话，可以选择跳。好，你们的答案出来了吗？好，确定吗 ？B， 确定啊。好，正确答案就是 B。马上来看下一道题目。这道题是这样的。大气中负极吸收紫外线保护地球生命作用的是哪一种成分 ？A. 氮气 ，B. 氢气，臭氧，电离子，哪一个 ？C. 确定吗？确定。确定。我们来看 C 是不是正确答案 ？C 是正确答案，臭氧没错。马上跳下一题。十五、五、三十四、二十二、二八什么？上图所有左边的数字都以相同的方法变成右边的数字，按照同样的方法，问号的位置是什么？是什么号码？D 确定吗？确定。确定。我们来看 D 是不是正确答案。正确答案是 C， 不是 D， 抱歉。这是最后一题，下列哪一项有关微生物的说明是正确的？所有的微生物都无法用肉眼看到，微生物是一种生物，病毒不是微生物，微生物会移动。 A B C D 四种组合哪一个是对的？好，时间到，我们来看 C 是不是正确答案呢？来看 C， 正确答案就是 C。哎，最后一秒给东东组抢到了这一分，没错，也就是说大家到目前是打成平手的。不用多说，我们现在马上来看他们的分数。首先，圆圆组目前累计分数是140分，掌声鼓励。苗苗组也是140分，掌声鼓励。东东组同样是140分，掌声鼓励。马上要看下一个环节，你选我答，难不倒我 ，Go。第二环节，每支队伍轮流挑问题，让指定的对手回答。对手答错，挑问题的队伍得10分；对手答对，挑问题的队伍扣10分。回答问题的队伍分数不受影响。比赛精彩继续。今天现场呢，我们看到情况是阳盛阴衰，而男生多女生少，所以这个环节会不会男生联合起来欺负女生呢？哈哈，我们先来看看你们有什么题目可以选择，有数学题、地方研究题、体育题、语文题，任君选择。首先第一道题目，我们请圆圆组的男生请挑一题让你们对手回答。挑什么题目？体育。让谁回答？苗苗组。果然如我所料，女生来看体育题。题目如下，世界排名第一的台湾女子高尔夫球员是谁 ？A. 魏胜梅 ，B. 曾雅妮 ，C. 郑慧珍 ，D. 徐熙炯。好，你们说答案是 A， 正确的答案是 B， 曾雅妮。好，圆圆组达到了他们的目的。现在由苗苗组的女生挑一题，让对手回答。地方研究。让谁回答？圆圆组。好，他们要报复圆圆组的同学，请来看地方研究题。来，来看了。以下都是市区里的特点，除了 A 人口稠密， B 交通便利，公共设备齐全，有许多树木，到底是哪一个呢？好，圆圆组的同学说是 D， 确定啊？好，那我们来看 D 是不是正确的答案呢？正确的答案就是 D， 没错。所以苗苗组的女生扣分，抱歉，哈哈。好，接下来是东东组的男生了。数学。让谁回答？圆圆。哎，并不是联合起来对付女生哦。好，圆圆组的男生请接招。
一条铁线长56.42米，剪成七段之后，每段是多少厘米 ？A 8.6、8.06、80.6、800.6，到底是 A、B、C 还是 D 呢？好，在思考当中。好，时间有限，请把握时间。好，时间在倒数。好，你们答案是 D， 确定吗？对对。好，时间也到了，我们来看 D 是不是正确答案。正确的答案就是 D， 没错啊，圆圆组难不倒你们了哈，这两位男生都爱数学。好的，现在回到来圆圆组了，两位男生请再挑一题让对手回答。体育让谁回答？苗苗组。又是要为难女生。好了，苗苗组的女生，我们再来看你今天的第二道体育题。中国第一位夺得网球大满贯冠军的球员是谁 ？A. 彭帅 ，B. 郑洁 ，C. 燕子 ，D. 李娜。好，已经有答案了，我们说是 D 对吧？确定吗？确定。好，很确定，应该是有留意体坛动态的。我们来看 D 是不是正确答案？正确的答案就是 D， 哎，没问题。好，两位女生过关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请两位女生挑一题让对手回答。语文题让谁回答？东组。好，让东东组回答。东东组，请看你们的语文题。来了，以下哪一个不属于 imbohan ber 的含义 ？A 乘坐 ，B 穿戴 ，C 自然生产 ，D 担任的职位。带你们 ber， 时间在倒数，快。好，他们翻出了答案，他们说是 D。我们来看正确的答案。到底是不是 D 呢？答案就是 D， 没错。东东答对，苗苗扣10分。好的，东东组的同学，现在轮到你们两位来挑今天这个环节的最后一题，让对手回答了。体育题让谁回答？苗苗。苗苗啊，最后男生是连成一线，用体育题来为难苗苗组。马上来看题目。我国羽毛球高手李宗伟曾经夺标的世界大赛是 A 全英赛 ，B 汤姆斯杯 ，C 世界锦标赛 ，D 苏迪曼杯。女生，你们的答案是 A， 确定吗？确定。确定哈。好，我们来看正确的答案是不是全英赛呢？正确的答案就是全英赛。好的，所以呢，这个环节来到这边呢。都算来到尾声了哈。现在呢，我们要看一下男生哦，连成一线对付女生，最后他们有没有得逞呢？女生是不是最低分呢？我们马上来看他们的分数。到目前为止呢，圆圆组你们的分数是140分，掌声鼓励。苗苗组120分，也要鼓励。东东组，你们猜你们几分？120。哎，同样是120分，掌声鼓励。也就是说目前呢，东东跟苗苗是打成平手，而圆圆组呢是暂时领先的，但是差距也不会太远，只相差20分，所以我们要看最后一个环节来分胜负了。最后一个环节，脑力比比，智力我最棒， GO！第三环节，9道问题让3支队伍抢答，抢答成功并答对得10分，答错扣10分。答对问题的队伍可派一名代表挑一片拼图块，成功将3片拼图块拼成一个完整正四方形，可额外获得30分。抢答环节，答对一题加10分，答错一题扣10分。这个环节我们看谁能翻盘，又或者圆圆组一路挺进呢？大家准备好了没有？准备好了。呀，马上来看第一道抢答题。以下哪一项是人类的基本需求？空气、水分、阳光、衣服 ，A、B、C、D 哪一个组合呢？我说，请抢答。圆圆组的同学，答案是 A， 确定吗？确定。好，我们来看 A 是不是正确答案 ？A 是正确答案，加10分。同时，请派一位代表来挑一块拼图板。比赛继续，我们现在来看第二道抢答题。The tigers roared 什么 thunder during the performance at the circus? A as strong as, B as fierce as, C as wild as, D as loud as. 我说，请抢答。来，东东组的同学，答案已经起来了。D 确定吗？确定。好，不用看了，我们马上来看答案。
答案就是 D， 没错，答对了加十分，同时派一位代表来挑一块拼图板。好的，他挑了一块黄色的拼图板，记得贴在自己红色的区域。紧接着我们来看第三道抢答题，以下哪一本著作不是中国古典四大名著之一？ A 红楼梦、西游记、聊斋志异、三国演义，到底是哪一个呢？我说请抢答。来，苗苗组的女生，你的答案是好，时间到，他们举起的是 C， 没错，就是 C， 不是聊斋志异哈。苗苗组的同学请派一位代表来挑一块拼图板。好的，他挑了一块蓝色，但是好像有点费劲。OK， 拿下来了。好，行，贴在上面。我们现在来看第四题。陈先生在1120时开车从甲洞出发到怡保，去途中他停车休息了4个小时，他在1910时抵达怡保，请问他开车的时间多长呢？3小时20分、3小时50分、4小时20分、4小时50分。 ABCD， 我说请抢答。这一回是圆圆组的同学请问答。好，你说是 A， 确定哈？哎，对，不确定。哎，时间到了，时间到了，抱歉，就是你手中举着的。OK， 我们以那个作为标准。我们来看正确答案是不是 A， 正确答案应该是 B 而不是 A， 抱歉，圆圆组的同学。紧接着我们看第五题，饭和面包有什么功用？使我们健康，提供能量，使我们成长，使我们年轻。 ABCD， 我说请抢答。喂喂喂喂喂，圆圆组的同学答案是，赶快哦，争取时间哦。好，举起了 B， 确定哈啊，时间到了。所以 B， 我们来看 B 是不是正确答案。 B 就是正确答案。好，饭和面包为我们提供能量。好，请派位代表。哎，好像再多一块就成功了哈。好的，我们来看第六道题目。奥林匹克五环代表什么呢？全世界的五大民族、全世界五大运动、五大洲还是五大文化？ ABCD， 我说请抢答。哎，苗苗组的女生赶快举出你的答案。好，你们的答案是 C， 我们来看正确的答案。正确的答案就是 C， 没错，代表世界五大洲。 Yes， 哇，真是势均力敌啊，这样的比赛才有意思。好的，最后能不能成功拼成正方形呢？我们拭目以待。接着我们再看下一道题目。这一题，刁曼岛是位于马来西亚的哪一个州呢？ A 丁加奴， B 彭亨， C 森美兰， D 吉打。我说请抢答。来，圆圆组的男生已经举起了，你说是 B 对吧？好，我们来看正确的答案是不是 B。答案就是 B， 对，刁曼岛是在彭亨的。来，请派一位代表，能不能挑中、挑对，然后拼成正四方形呢？恭喜圆圆组拼成正四方形，额外得到30分。所以到目前呢，圆圆组已经累计到190分了。但是我们还有题目的，我们再看下一道题，我们看别的组有没有办法迎头赶上。来看下一道题目。我国现任首相纳吉是我国之前第几任首相的儿子呢？第一、第二、第三还是第四任呢？ ABCD， 我说请抢答。苗苗组的女生来，赶快举出来。 B 确定吗？确定，确定。好，很确定啊。好了，大家都懂的了这个。来，我们来看 B 是不是正确答案。对了，就是第二任。请苗苗组派位代表来看你们又能不能拼到正四方形了。哎，小心哈，小心。如果苗苗组成功拼到正四方形，他们就能反败为胜了。我们现在还有最后一道题目，如果苗苗组可以答对这一题，然后找多一个拼图板就拼对的话，哎，说不定成绩就有一点差别了。我们话不多说，马上来看决定性的最后一题。哦，英文数字 1-6 已经按某种规律填写在你现在看到的这个三个当中，按照相同的规律，请问 7 应该填在 ABCD 哪一个三格当中呢？那注意 1 O N E 2 T W O，
OK, treat T-H-R-E-E, OK, 注意这些规律哈。那到底 7 应该填在 ABCD 哪一个格子当中呢？我说请抢答，苗苗组的女生，请告诉我你的答案是 B， 确定吗？确定，确定哈。我们来看正确的答案到底是不是。对啦，就是 B。 嗨，刚才苗苗组错失了一个机会，这一回他们能不能成功拼到正四方形呢？实在太紧张了，太紧张了。所以到目前为止我们看到苗苗组是没有办法拼出正四方形的。我们马上来看分数，圆圆组的两位男生，你们目前以190分高居榜首，掌声鼓励。苗苗组的两位女生，你们虽然有机会答对4题，跳了4块拼图板，但是你们没有办法拼成正四方形，160分，掌声鼓励。东东组的两位男生，130分也要鼓励。所以今天的大赢家就是圆圆组的两位男生，恭喜！太兴奋了，太兴奋了啊！太高兴了。当然，另外两组的同学也不用气馁啊！今天你们来呢，你们都有礼物的，好不好？我们马上去看你们能获得什么样的礼物。优胜队伍将可获得价值200令吉的购书礼券，而另外两组同学呢，也能获得由 Bangman 送出的精美书包。第三场初赛由来自圆圆组的胡长荣和王进兵成功晋级复赛，恭喜他们！呀、yeah, ，今天实在是一场精彩绝伦的比赛。上面的朋友你们好，耶、yeah! ！下面的朋友你们好，耶、yeah! ！恭喜你们圆圆组，耶、yeah! 耶、yeah! ！当然，另外4位没有办法成功晋级的也不要灰心，我们非常欢迎啊、感谢你们的参与，要再接再厉，好不好？好，来大声一点，好，好，耶、yeah, ！好了，游戏来到这边，也来到尾声了。我们要再喊一次我们的口号，我们的口号。